走来！大将军，大将军，你没事吧？ 还好，我路痛骨头硬。体型如此巨大，且凶狠袭人，陆凌风，你可知是什么鸟？微臣不知。就来了！又来了！不是那只，这只更大。呼叫！是。大将军，大将军，别管我，作死的！ 不对，后院出事了。雪花，撤！ 陛下先请进屋，其他人守住门窗。师父，没事吧？怎么了？这是？没事。陆凌风，你没事吧67，你说什么？不对，也有可能是68或69。刘氏三兄弟，你怎么突然想起甘棠义了？
老飞，鸡什么？教教，老飞，别动我！我这肋骨啊，腿骨啊，起码折了4处。轻点。天下能给自己整骨疗伤的，唯我飞鹰郡一人也。老费呀，你就别吹了，看给我们家小姐累的。细菌聪慧，有懂药理，一学就会。不然呐，济世功效矣。救命之恩，理当回报啊！细菌，掰开我的右手。胸前的羽毛。鸡师公，你危急时刻竟然还想着拔他羽毛？这叫临危不乱。说贼不走空也行，我就算是摔死，我也得薅他一根毛下来。交给陆凌风，让他查出什么鸟，他必谢你。飞机师，哎，陆凌风，鸡师公从胸禽身上摘下来的羽毛，先收着。伤情怎么样？放心吧，反正死不了。这次你救了我啊，谢了。谢就不必了。既然死不了，那我问你，这个是怎么回事？昨天晚上，我看见3个金桃滚落在地，我想着你跟天子在一起，肯定是吃过了。这3个是我得来的，我岁数又最大，我独享一个，不过分吧？康国金桃，不愧是贡品，妙哉妙哉！还剩下2个，给他们4个平分，是不是很公平啊？那你也没给我们留啊？哎呀，都怪这金桃，味道绝美，它时刻诱惑着老费呀。这3颗金桃，本来就是我向天子给你们讨要的赏赐。你吃独食，还怪这桃？哎，好了，鸡师公虽然贪嘴，但也受到了惩罚，你就别怪他了。都吃了桃，怎么了？多谢细菌提醒。吃吧。也不知道这么好吃的金桃，苏无名吃过没有？义兄要是吃了，一定会写篇笔记，记下这金桃的美味。来，我们3个一起敬苏无名。
他怎么了？我把他怎么了？我能把他怎么？我没招他，没惹他，他突然躁起来，我以为他要吃我呢，我也没吃桃啊！不说，我宰了你！哎，那你动手吧。能死在太上皇别院，对苏无名来说是件幸事。你怎么知道这是哪儿的？我蒙的。哎，我跟你分析分析，我是怎么蒙的。没工夫听。等我把他找回来，第一件事就是让他吃了你。越大越好，能瞬间萌翻人的，就肯定能萌翻鸟。齐军，躲好。 即日起，你们听从卢凌风调遣，他代表我关公主义。苏明在哪儿？周老将，看见了，看见了，这两只恶鸟都是从山顶的院子里飞出来的。太上皇别院。干什么呢？四皇家弟弟，你们是想要抓法吗？兄弟们，得罪了，暂且拿下。撤！苏明，苏明，苏明！苏明。 我真想知道，那么复杂的双翼，你是怎么驾驭的？我更想知道你是怎么猜到被绑在太上皇别院的。
你从鬼市把我抓来，我虽吓晕了，但也知道没飞多远。这个季节山间有寒气，说明是中南。楼阁亭台虽旧，却可见昔日的豪华肃穆，应是皇家别院。我一直头晕，说明地势甚高。我记得中南群山之巅有天后别院，后给了太上皇。你看，我这不就猜到了？不必与他废话，待我揭下他的面皮。要杀就杀，何必羞辱于我？莫冲动，坐那儿。我已经猜到你是谁了。当年给为树人养鸟的，是你吧？为树人。高宗时，西域之西有国名阿摩挪，因挑衅犯禁被大唐所灭。当时小王子列那还只是个没多大的孩子，被押到长安，成为奴隶。那时为树人初为太子妃，她很喜欢鸟，知阿摩挪是鸟之王国，就让小王子给他养鸟，并不准其用真实面目示人，便命工匠做了一个鸟形的面具，强行套在他的脸上。人都叫他鸟奴。多年后，中宗重入东宫，那时候狄公已年迈，行动不便，去哪儿都得有人跟随照顾，故恩师前往东宫时，我有幸跟随，在院落里就曾亲眼看见鸟奴因为犯错而被为树人折磨的情景，那情景让我至今难忘。真没想到，你还记得我。你曾说我们见过，而此案又关涉鸟人，我一瞬间就想起了你，因为你给我的印象实在太深刻了。竟有如此一段过往。我且问你，你所养的乌燕鸟，如何专门袭击失逃之人？6年前，我得以回到阿摩诺，但故国已物是人非，复国心愿难以实现。我更悲伤的是，乌燕国鸟早已死亡殆尽。有一天，我身上只剩下一块干粮时，突然发现草丛中有一只幼小的乌叶鸟，我就用那块干粮喂活了它。它也一直陪着我，成为了我唯一的朋友。后来我听说相邻的康国要恢复向大唐进贡金桃，我便有了个主意，用金桃喂草原上的动物，再训练乌燕鸟猎杀那些动物。乌燕是草原上最凶猛的鸟，也是鼻子最灵的鸟，但我训练它用的不是动物。我将曾经背叛过阿摩挪的叛徒当作猎杀对象，先送他们名贵的康国金桃，再让乌燕鸟攻击他们，将他们抓到空中后反复摔下，直到血肉模糊时，再去刨开他们的胸膛。7年下来，我终于训练好了乌燕鸟，有得旧臣资助金银。我还找到了当年阿摩挪国师，他帮我用收集好的羽毛做了一副更为巨大的翅膀，加以机关，可凌空疾飞。一切准备就绪，我便回了长安。你袭击天子，
是为了报复大唐。回到长安，我才知道为庶人死了。我恨呐，我恨没能亲手报仇。可如今的天子，并非害你之人呐，还不都一样？他们都是一家人。你的嫩娘为何不袭击公主府？那是因为公主对他有恩。你又是怎么猜到的？不是我猜的，是公主告诉我的。那凶禽真不是您养的呀！苏无名，给我跪下！即便苏无名跪死于此，也要刨根问底，不然难破此诡案。石康国金讨后不得离开公主府，此事都谁知道？就我们两个，那鸟太诡异了，我二人斗胆，直接来禀报公主了。做得好。这件事情不要告诉任何人，包括岑挚。是。如果不是公主对你有恩，你又怎么会先行提醒？是啊，那一年我喂死了一只鹦鹉，为庶人就要割下我的舌头。正赶上公主在皇宫为我说情，并将我要走。听说你是阿摩罗王子，这些年受苦了，我会命人削去你的奴籍，你自由了。公主大恩，我当然要报答。知恩能报，不算无可救药。你的同伙是谁？是谁指使你的？没有。你刺杀天子，大将军陆统又伤了一只眼睛，大唐神医险些被摔死。你说，哪一条不是重罪？大不了一死，给我个痛快。我先去杀了那只鸟，替废叔报仇。不要，不要，先杀我，先杀我好吗？不要！对一只鸟，竟然如此深情，你应不是恶人。我猜啊，你来到长安，听说为庶人已死，也就没有了行恶的念头。你别再胡猜了。看来我又猜对了。你们都先出去。走。莲娜，你可知刚才那英武之人是谁？我怎么知道？他是公主之子。今日你若不说出同伙，我们都会受到牵连，丢掉性命，也包括公主之子。你一定有同伙，不然你们怎么会藏在了太上皇别院？是。我回到长安，得知为庶人已死，便想在长安谋生，却因长着鸟脸备受屈辱，最终在鬼市买到了这张喜欢的面皮，才有了如今这模样。不成想，还满意吗？多谢百变郎君。听说你手上有只怪鸟，你是谁？
而且你本人也会飞。你跟踪我？尊敬的阿摩罗王子殿下，我能帮你实现你想要的一切。他居然知道我的身份，还和我说康国的金桃即将入京，要与我合作，一起刺杀天子、公主、太上皇。事成之后，便助我复国。当然，我早已打定主意不伤害公主，便将公主府设置为乌烟鸟不准飞去的地方。你可知那人身份？他始终戴着面具。那你是怎么到的太上皇别院？飞去的。你飞到那儿以后，可见到其他人？别院内始终空无一人。空无一人。南山之巅的太上皇别院本应重兵把守，却被尽数调离。仔细思来，极为可怖。诸位将士，时机已至，公主遇刺身亡，长安大乱，此刻建功，改朝换代，正在我辈。杀！杀！杀！李将军，你刚才怎么说改朝换代？是啊，怎么这样？不是拥立太上皇复位吗？真是的。太上皇老弱无能，连妹妹和儿子都斗不过，能指着他吗？今日我杜凤若为天子，你们就都是开国元勋。杜凤，没错。从今以后再也没有什么李凤。我祖上乃隋末英豪杜伏威，李唐开国因建功，被赐国姓。现在想来，当年归顺了李唐，就是个错误。今日承祖上荣光，复归本姓。此一战，我杜凤君临天下，你们将配享新的凌烟阁。有不愿意同享富贵的，可以说出来。我朱三绝不造反。早就是一条船上的人，有迟疑及二心者，皆如此。公主已死，今日太上皇居于承庆殿，此刻天子正在去见他。我带上右金吾卫兵权，已将直宿承庆殿的护卫悉数调开，剩下的个别禁军根本不是我们的对手。只要我们一鼓作气，打他个措手不及，杀了那两个姓李的，天下就是我杜凤的。上皇，可放心吃。为什么呢？不是刚刚传来消息，公主府上空也出现了凶禽，现在公主生死未卜，皆是因为这金桃所致吗？上次您是不是也没打算吃桃？这道门大功告成，杀！不好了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！太上皇，不好了，陛下，有一群白衣刺客正在攻打宫门。刺客，
为首的是李丰将军，不对，是李丰逆贼。你怎么进来的？右金吾卫大将军金牌在此，早知你们要造反了，特来护驾，缉拿你这逆贼。缉拿我？你算什么东西？还是快到我的凤翅鎏金堂下做鬼吧！你祖上杜伏威用的就是凤翅鎏金塔，你军中马上之将大多也用此兵器。故当日苏明在渭城意外被拦截，我们就怀疑到你了。将士们，我刚从你们的军营中过来，我想你们大多数人都是受贼人蛊惑，并不是真心想造反。若能立即悔过缴械，我自会向天子求情，饶尔等不死。莫要让他拖延时间，速战速决！武文斌，还不摘下面具，露出你丑恶的嘴脸！你居然猜到是我！纸扎店老板被杀，你不准画像吉凶，岑挚之死，雍州府连验尸都免了。我不怀疑你枉为狄公弟子。你怎说我没验尸？卢某也做过几日雍州司法参军，凡仵作验尸都会在尸床上留下记号。那日我假意祭拜岑挚时，就已断定你与此案脱不了关系。阿摩挪人列那曾为为数人鸟奴，若不是昔日经常出入东宫之人，怎么会知道他的身份？你身为天后族人，竟然挑唆蛊惑自己的丈人谋反，你该当何罪？丈人，无需听他饶舌，机不可失，需速战速决。卢凌风，既然你不想活命，那就去做鬼吧！
庐陵风者，风万户豪！何人护驾？千金无畏中郎将庐陵风，一挂敌众，澄清殿口不保啊！拿刀来！上皇放心，若是那逆贼冲进殿来，儿子自会保护父亲。上皇，我轻信了李丰，铸成大错。但此刻想问上皇一句：那熊琴被圈养在您终南山的别院，您可知情？有这样的事？蛊惑鸟奴的是天后族人武文斌。他虽是雍州司法参军，可将驻守终南山别院的禁军尽数调出，他没这个权利。尔等逆贼，路通在此，还不缴械！多年前让亲侄子改名换姓，到宫中做了内侍，本想以此得荣华富贵，悔不该听你的。众人，事已至此，只能拼到底。冲进宫中挟持天子，还有机会。给我杀！
你！大将军，我武文斌效忠于朝廷，这些年来一直潜伏在李凤身边，就是为了找到其谋反的证据。而今日，一直被其所要挟，身不由己，没能及时送出消息。大将军，我可是天火族人，你可要相信我。陆凌风，你给我记住，这种人不杀，必成祸害。太上皇，陛下，快说！大将军陆头前来护驾，叛军首领李凤、武文斌已被诛杀。上皇，我刚才所问，您能给个答复吗？李将军愿为太上皇赴汤蹈火，万死不辞。李凤，朕做襄王时倒是见过。太上皇，我李凤一直怀才不遇，今日终于得遇明主。我李凤的命，以后就是太上皇的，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来福，他以前侍奉过朕，那时候我就将终南山别院交给他管了。来福。我想起来了，那天他喝醉了，说他本姓杜。你哪里跑？义父，你好狠的心呐！父亲，今日让您受惊了。我累了，从此安心养老。以后我再也不会过问朝廷任何事情，再也不会任命任何官员。整个大唐都是你的了。为了日后经营西域，朕利用康国的金桃传递情报，没想到还有人利用金桃来兴风作浪。杜明，朕知道你是太上皇的人，现如今他老人家不再管事，把一切都交给了朕。你，我始终是大唐的人，效忠天子是人臣的本分。眼下正是用人之际，朕就不治你的失察之罪了。
谢陛下。那以后，你就是朕的人了。笃明当为陛下尽心竭力。起来吧。是。只是那鸟奴列娜，如何处置？陆童被他所伤，因此失去了一只眼睛。我看，就交给大将军处置吧。这种人，能不杀就不杀了。陛下，当年灭阿摩诺，臣是先锋，但后来得知，阿摩诺反唐的情报并不真实，恐中了我大唐劲敌窥勒人的离间之计。倘真如此，我的这只眼睛，也算是罪有应得呀。请陛下给这个小王子一条生路吧。玉，出城已30里，差不多了。薛环，海浪执掌啊，快飞吧！飞吧！我觉得这鸟也没那么凶了。他在等着你呢，你也去吧。你们真的要放我走？我大唐海纳百川，且你已知过改过，配合我们诱出叛党，大将军在天子面前也为你求过情。去吧。我今后绝不再害人，我的无眼也绝不再伤人。我信你。往昔你遇到不公，裴喜君是一个普通的大唐女儿，我恳请小王子忘记仇恨，一心向善。喜君说得好，大唐女儿楚樱桃，同情。多谢。我这张脸，人主人作恶多端，当毁掉。我列娜，今后将以真面目示人。哎，这大可不必。有了这张面皮，你就能过正常人的生活，毁了岂不可惜？列娜，苏某盼你早日娶妻生子，余生无忧无虑。多谢。去吧。好美，这是我大唐最好的风景。哎，慢点！哎呀！走2步。行。抬劲儿，抬劲儿，抬劲儿。行了，不走了。我费神医虽然医术高明，但毕竟上岁数了，还是养养吧，免得落下残疾。有理。哎，薛环，凳子搬过来啊！
我刚才听了一耳朵，说你们探破鬼案，护驾有功，这天子又赏了金桃了。对，一共6个，1人1个。哎呀，薛环，快去端过来，我挑一个最大的吃。来，这个大。艾菲说：“你就不怕那乌燕鸟再飞回来？”来了，我先吃了再说。这李凤、杜凤、武文斌是何等小小，也敢乱我大唐？说的是呢。苏无名，哎，你这计出得甚好。多亏了公主您，要不是您配合，那些隐匿的叛贼恐不会轻易暴露的。我儿这次又立了大功，以一己之力拯救江山社稷，我倒要看看他们如何论功行赏。陆童，又来推荐卢凌风。臣为陛下赴汤蹈火在所不惜，但终究伤了一目，怕关键时刻耽误大事。怎么会？金无畏在你手里，朕最放心。若陛下对卢凌风仍有顾虑，不愿受其大将军之职，那可否恢复他中郎将的职位？陛下，只有重用卢凌风，才不至于将他推到公主那边呀。大将军，陛下固然是丹，但还不至于讨好卢凌风吧？内侍此言差矣。卢凌风出自我金无畏，如今护驾立下奇功，若不论功行赏，以后怎么服众？可他是公主之子，已被证实。若关键时刻倒戈，陛下的安危……不要吵了。对卢凌风的任用，朕自有主张。他人在何处？胸前案告破，臣也已痊愈，但卢凌风每日仍到臣的家中保护。陛下的旨意，他始终不折不扣地执行。大将军爱才，见贤不遗余力啊！杨内侍，叫中书门下尽快行文，朕今日就画押。给什么官职？卢凌风，大将军，路通惭愧，不能让你重回金无畏，但总算有个职位给你。你以前做过的，雍州司法参军。怎么，嫌官小？不，雍州司法参军正好可以施展拳脚。只不过大将军的举荐之恩，陆凌风无以为报。陛下让你给苏无名传个口谕。探破凶禽一案，苏无名也算有功。让卢凌风带个话，他那个刑狱博士想干，就继续干吧。如此，卢凌风带苏无名，谢陛下之恩。当日高密，我真想杀了他，但现在看来，此人似乎可交。雍州司法参军这个职位虽然品阶不高，却掌管京畿之地的刑狱司法。我儿出任此职，我倒是没有太大的意见。只是，你这消息准吗？宫里传来的消息应该错不了。崔某以为，天子拿这个职位是在观察陆凌风，亦有拉拢之意。哼。继而是我身上掉下来的肉，他拉拢得了吗？只是便宜了雍州长史杜明，那个笨蛋。
白白得了2个嫡公弟子。好，哎呀，太好了！范阳卢凌风、武功苏无名2位嫡公弟子全都来了，这下我雍州府可是兵强马壮了。哎，我说窦长史，你看我2人谁是兵，谁是马呀？你少在这跟我咬文嚼字啊！我就是打个比方，这个比方打得好，很恰当。为了雍州百姓，苏明甘为牛马。只是什么？只是这可是天子让我留下的，这俸禄啊，没有啊？朝廷所拨钱物本来就不多，哪有钱给你这个博士啊？窦长史，你这就有点欺负人了吧？天子都发话了，你们雍州府多少都得给点啊！窦长史，公谢花钱的地方确实多，但是既然要苏无名为雍州府出力，那这月俸还是应该出的吧？对呀，哎，朝廷倒是专门拨了一笔钱，用于发展和壮大京城的暗探网络。现在你是司法参军了，这笔钱归你也管呐。那苏无名的月俸就你们参军衙署出吧？这不好吧？这很好，就这么定了。啊？很好。这个老狐狸